大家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鲈鱼新吃法，大酒店一份138，自己在家做，成本只要几块，建议收藏保存。8块钱一条的鲈鱼，就像我这样给它擀上花刀，在肉厚的地方划两下，这样擀完更好入味。然后加上葱姜，一勺盐，再倒上半瓶昨晚喝剩下的啤酒。爱干净的朋友可以戴个小手套，把鱼浑身上下抓匀，腌上15分钟。碗里放2勺面粉，2勺淀粉，打一个公鸡蛋，再把剩下那半瓶啤酒倒进去，调成能拉出现那种酸奶状，均匀的浇在鱼身上。空碗里再打一个母鸡蛋，搅匀了备用。不知不觉分享好几百道美食教程啊，到现在都还没得到您的小红心呢。今天这个视频就拜托您给点一个吧，真是太谢谢您了。6成油温的时候，把鱼下锅里炸，用我这手法先把造型固定好，把鱼炸熟，炸到金黄酥脆。锅里留点底油，倒上一包糖醋汁，这可是大厨按酸甜比例调好的，用它还能做糖醋排骨、糖醋茄子，味道都老好吃了，熬到黏糊了，均匀的浇在鱼身上。就这么做出来的糖醋鱼，外酥里嫩，酸甜可口，还没等上桌，全家就开始抢着吃了。